据港媒9月27日报道，香港富二代马清扬与结婚27年的港姐妻子钱慧仪正式离婚。两人婚变原因是马清扬出轨乌克兰模特，用尽手段逼正式离婚。据悉，钱慧仪是1981年的港姐亚军，其相貌出众，出演多部作品，期间与陈庆祥、何守信、傅生等人传出绯闻，后与大生银行创始人马锦灿之子马清扬结婚。两人结婚27年，生育两子一女，此前还被评为模范夫妻，但马清扬不守难得，被曝出轨乌克兰模特，女方比他们的孩子还要少几岁。2018年，马清扬被拍到与21岁的嫩模到处旅游，两人驾驶游艇、私人飞机出国，女方更是到赛车场为马清扬打气。马清扬受访时否认出轨，还说怕太太误会，称对妻子不离不弃，绝对不会离婚。时隔四年，马清扬被自己的言论打脸了。港媒报道称，马清扬当年就向女方提出离婚，表示要和嫩模结婚，不过钱慧仪不同意，马清扬便用尽手段逼钱慧仪搬到一间只有折床没有窗户的房间睡觉，钱慧仪无计可施，只能每天以泪洗面。官司拖了四年，钱慧仪最终惨淡离场，同意办理离婚手续，将在12月上庭讨论离婚条件。马清扬家族的大生银行在香港很有名，资产早在八九十年代就逾十亿。他有两个哥哥一个妹妹，大哥马清伟的前妻是陈美琪，有传因关之琳介入而离婚。马清扬则是一名业余的赛车手，也算是风流人物了。说回港姐钱慧仪，为了嫁入豪门真是洗尽铅华，首先放弃了演艺生涯，其次与家人反目，现在除了子女，身边几乎没有什么人可以依靠了。钱慧仪嫁入豪门之后，她在1994年和父母一起合伙买下一套600多万港币的单位，钱慧仪负责每个月4万块的月供，到了卖房时因分钱大打出手，父亲一度跪在门口希望取回买房的100多万首付。这套房子后来因为停了月供被银行收回，钱慧仪遭到银行讨债，她单方面申请破产，还指责父母贪财才跟他们翻脸。到了2001年，钱慧仪的弟弟疑似吸毒猝死，他再次与父母发生骂战，并宣布断绝关系。钱慧仪与父亲的关系直到2009年才稍显缓和。当年其母在住所上吊自杀，钱慧仪和马清扬出钱为母亲操办葬礼。钱慧仪受访表示与患癌的父亲和好，昔日恩怨告一段落。钱慧仪可以说是命运坎坷，努力攀上豪门当阔太，却最终还是被命运玩弄，令人唏嘘。近日有当地媒体报道，昔日港姐亚军钱慧仪与富豪丈夫马清扬宣布离婚，尽管事出突然，但其实两人的婚姻早在多年之前就已经破败不堪。9月27日，当地媒体爆出1981年的港姐亚军钱慧仪与丈夫马清扬离婚的消息，或许是不愿意再被追问。在媒体报道之后不久，钱慧仪便发文承认了离婚，她表示痛了，累了，心碎了。今天我决定重新出发，向一段逝去的爱情及27年的婚姻正式告别，请以后不要再叫我马太，谢谢。结婚27年直接宣布离婚看起来挺突然的，但实际上这二位的婚姻已经不和有一段日子了，可以说是早晚都要离的水平。钱慧仪是1981年香港小姐大赛的亚军，其实原本是第三名，但是因为这一届原本的冠军因为虚报年龄被取消了资格，名次被顺延了。待到比赛结束，她自然而然地进入了演艺圈，开始学表演做演员。不过这位在演艺圈混得不算顺利，拍了近十年戏都没啥起色，在影视作品里一直都是边边角角的配角，好不容易拿到一次主角也不是什么好本子，八成是也觉得自己没啥出路。到了1990年的时候，这位干脆就退出娱乐圈出国了，一直到三年之后才悠哉悠哉地回来。之所以回来，不是打算再战娱乐圈，而是为了爱情。按照当时的眼光来看，钱慧仪的事业运有多差，感情运就有多好。1995年她宣布结婚，
对象是当地60年代五大富豪之一马锦灿的儿子马清扬。家里坐拥大生银行、大生地产等诸多产业，长相不错，还是业余赛车手。他这一嫁是名副其实的嫁入豪门了。婚姻初期，这对夫妻也是甜蜜过的，一度还被称为模范夫妻。后来钱惠仪生下了两个儿子和一个女儿，彻底坐稳了这豪门阔太的位置。在此之后，她就过上了想象中的阔太生活，日常和闺蜜聚会、购物、喝喝下午茶、出国旅旅游、发发自拍、晒晒美照，再和自己的老公成双入对出席一些时尚活动，总之是不能再美了。要是能一直这样也不错，但生活这东西哪能让你事事如意呢？钱惠仪的阔太太生活过到2018年，马清扬被拍到和一位女模特一同游玩，两个人又是坐游艇出海，又是搭乘私人飞机出国。这位女模特甚至还明目张胆地现身赛场给马清扬加油助威，这是啥情况，一目了然了吧。所以在消息发酵之后，引来了大众对于二人婚姻状况的猜测。对此，马清扬火速否认了一波，说自己绝对不会抛弃妻子。至于钱惠仪呢，对于这件事并没有对外给出什么明确的态度，久而久之大家也就淡忘了这件事。把时间拨到现在，马清扬当年不会抛弃妻子的话算是白打脸了。而除此之外，曝光两人离婚的媒体还抛出了更劲爆的内幕，称这位富豪先生其实一直在做双面人。4年前他和媒体表示不会离婚的时候，私下里就已经和钱惠仪提出离婚。钱惠仪那边自然不肯，马清扬便用尽手段逼他搬进一间没有窗户、只有一张折叠床的房子里生活，害得他每日只能以泪洗面。虽说感觉这个描述可能是当地媒体一贯的夸张手法，但马清扬为了离婚八成还是用了一些手段的。有人可能不解，儿女都已经长大，离婚也能够分到一定的财产，受了这么大委屈的钱惠仪干嘛不一走了之？想了想，一方面应该是过惯了生活没有那么容易放手，另一方面也是离开丈夫会让她觉得有点无依无靠吧。这位在嫁入豪门之后，曾和父母一起买下一套价值600万的房子，3年过后双方都想卖房，但因分钱不均闹到翻脸。几年之后，钱惠仪的弟弟因为嗑药突然死亡，再度引发了双方的骂战，且这一骂直至2009年其母上吊自杀才有所缓解。这样的原生家庭显然不是一个能让他停泊的港湾，他想要挽留住自己的婚姻与家庭也是可以理解的吧。只不过折腾了4年，钱惠仪也不得不面对现实，对于一个已经变了心的人怎么留都留不住，27年的婚姻一朝豪门梦碎。1999年，房子因断供被银行收回，又被低价卖出。钱惠仪在被银行追欠债的情况下申请了破产，钱惠仪自此表示与父母决裂。之后到了2001年，双方矛盾加深，钱惠仪的弟弟钱俊雄疑因服药猝死，钱惠仪直接和父母对骂，说弟弟吃药是有人一手造成的。直到2009年母亲自杀去世，才让钱惠仪和家人关系有所好转。钱惠仪为母亲办了葬礼，处理了后事，并按照母亲的遗愿将她与弟弟合葬一处。也许因为娘家只剩一个亲人，时隔10几年，钱惠仪与前夫也终于冰释前嫌，还曾被拍到父亲节一起去逛街买礼物。在这10几年里，马清扬还算是个合格的老公，一直站在妻子钱惠仪这边表示支持，但他后来还是得了很多富豪都得的病，只爱年轻女孩。从马清扬被曝出新欢到现在，两人已经互相折磨了4年，钱惠仪终于能够选择放下，和前夫一别两宽，各自安好也就罢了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